嗨，各位老师，剪刀你收到了吗？那我维修后的剪刀一定会用这种袋子装起来，里面有一支你要维修的剪刀，还有一张名片，还有一个转片，还有油，转片还有油，转剪刀的。那这个名片你务必一定要加入我们的官方账号，里面有更多更新的内容会在里面公布哦，一定要加入哦。来，我们讲一下我们剪刀的保养3步骤。保养第1步骤要勤擦拭，剪刀要擦拭才不会怎么样，才不会有脏东西存留啊。第2的话，我们要常上油，油上半滴就好了，上哪里？上在这个剪刀的螺丝孔部分1半滴，那轻轻开合往下流，这样就 OK 了。第3点，我们来讲剪刀的调整，剪刀务必让地面呈平行，呈平行，打开45度角的时候。打开45度角的时候，你放开它是不会动的。如果会动太松的话，你务必要用这个转片调整一下，